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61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孤凤泪》，胡枫饰演江俊平，同剧合演的有李香琴、林坤山、冯宝宝。二《散花女侠》，上集胡枫饰演铁镜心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曹达华、林娇。三《余颜曲》，胡枫饰演梁伟亮，同剧合演的有周坤玲、江一凡、陈好球、薛家燕。四《小姑女》，胡枫饰演张仲明，同剧合演的有冯宝宝、小燕飞、林坤山、马少英。五《紫帽桥》，上集胡枫分析万世昌、万小昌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林坤山、朱天卫、莫允霞、余明。六《夜夜杜鹃啼》，胡枫饰演柳承荫，同剧合演的有白露明、冯宝宝、刘克孙、李香琴。七《相见欢》，胡枫饰演孙宏，同剧合演的有凤凰女、上官君卫、夏平、张英。八《散花女侠》，下集胡枫饰演铁镜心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曹达华、林娇。九《金大嫂》，胡枫饰演金少坚，同剧合演的有苏少棠、谭兰卿、欧阳剑、李香莹、陈好球、郑君绵、邓碧云。十《儿女情深》，胡枫饰演胡玉衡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吴彤、黎文、乐公、余明。十一《好女唔忧》的胡枫饰演黄伟雄，同剧合演的有罗艳卿、江一凡、欧阳剑、梅兰、马少英、杨业宏。十二《紫帽桥》，下集胡枫分析万世昌、万小昌，同剧合演的有梁醒波、李香琴、陈好球、陈宝珠。十三《夜半幽灵》，胡枫饰演方振，同剧合演的有嘉玲、姜中平、司马华龙。十四《血手套》，胡枫饰演李立贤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白燕、李香琴。1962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连环谋杀案》，胡枫饰演伍国华，同剧合演的有曹达华、林凤、杨明、卢山月。二《小侦探》，胡枫饰演袁伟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凤凰女、冯宝宝、杨善。三《车底惊魂》，胡枫饰演李汉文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梁醒波、岑国丽、郑碧影。四《琴台泪影》，胡枫饰演陈国毅，同剧合演的有黄锦娟、欧阳沙飞、唐若清、梅国琴。五《多计姑娘》，胡枫饰演官仔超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刘克孙、乐公、司马华龙。六《路边千金》，胡枫饰演胡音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梁醒波、邓继陈。七《打死不离亲兄弟》，胡枫饰演元帅客串，同剧合演的有麦炳荣、凤凰女、陈好球、半日安。八《好女嫁得有情郎》，胡枫饰演林少华，同剧合演的有梁醒波、梁素梅、蝴蝶、马超慈。九《客串夫妻》，胡枫饰演周日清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张英才、夏平、李香琴。十《公主与七小侠》，胡枫饰演麦霸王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林娇。十一《叶海遗恨》，上集胡枫饰演叶剑清，同剧合演的有白燕、张活游、南红、黄曼妮、姜中平。十二《叶海遗恨》，下集胡枫饰演叶剑清，同剧合演的有张活游、白燕、南红、黄曼妮。十三
小偷捉贼记，胡枫饰演狮子康，同剧合演的有林凤、邓寄尘、李香琴、游光照。十四秋香苑上集，胡枫饰演张锦华，同剧合演的有罗剑郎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李香琴。十五豪门春色，胡枫饰演胡刚，原名周忠、周彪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林凤、容小二、马龙。十六秋香苑下集，胡枫饰演张锦华，同剧合演的有罗剑郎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李香琴。十七夫妻的秘密，胡枫饰演周家碧，同剧合演的有丁莹、张仪、罗兰、蒋光超。十八午夜勾魂，胡枫饰演凌国峰，同剧合演的有曹达华、林凤、郑碧影、李鹏飞。十九冷战夫妻，胡枫饰演叶辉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邓寄尘、李鹏飞、吴彤。二十傻侦探，胡枫饰演方志雄，同剧合演的有白露明、梁醒波、刘恩甲、小佩佩。二十一神秘的凶手，胡枫饰演陈探长，同剧合演的有丁莹、姜中平、李鹏飞、金雷、司马华龙、李克、林坤山。好，胡枫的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，拜拜，明天见。